大家好，我是阿炳，我现在已经在英国了。那么马上就是万圣节了嘛，这边超市已经开始上新一些万圣节有关的东西，所以我就去超市买了一些万圣节有关的甜品，然后让我们一起来尝一尝吧。先吃这个。这是一个香菇包，然后它是在那个中国食物的那个分区里，我觉得很好玩，然后就买了。做成这种脑子形状的巧克力。不过这个很好笑的是，它放在一个常温区域，然后我拿回家也是放在阴凉的常温区域，结果它就给化了，里面的夹心就流出来了。我觉得我已经被整蛊到了。
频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了一键3连。那你如果有什么想看的，那请你留言告诉我。祝大家天天开心，那我们就下期见吧，拜拜。